我一直想不明白，西瓜的重量加上我的体重和我把西瓜吃掉之后的总重量不一样呢？67.9千克。我抱上西瓜，看一下总重量，73.7千克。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西瓜全部吃掉，然后看一下西瓜皮和我的体重是不是一样。开吃了，一点西瓜汁也不浪费，我怼着这个袋子吃。全部吃完了，我们马上去称一下。走，我们就是称我的重量和西瓜皮的重量，72.4。刚才西瓜和我的体重是73.7，现在呢只有72.4，少了1.3千克。去哪里了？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